也吃个土鸡。他只要1斤啊，2000两。卖花生喽。我叫向宝林，60634次慢火车的一名列车长。从事客运应该是32年，从事列车长到现在应该有20多年了。从家一般5点起床，到了6点半属于出城的时间。113旅客，前面下机到2站台，下机到2站台啊，这块有工作人员注意。3号站那吧，前面人非常少，去前面。啊，好的。最远的到哪？最远到略阳。车厢有孩子没有？车厢还没有。有了，操点心啊。哎，好。哦。6063这个小慢车呢，途经陕西、甘肃、四川，它要穿越陕西的秦岭和四川的大巴山区，全程呢350公里。它的最高速度呢，每小时能达到70公里。我们这个车呢，沿线总共有38个站。从60年代开行到现在，就是站站必停的一个慢火车。最低的票价是1块钱，最高票价是21块5毛钱。你好，去哪儿？3条阳明关3块钱。喝这个慢酒。你好，去哪儿？杭州。你买阳明关啊。我的祖籍是四川的，我的父亲呢，在60多年前吧，随着这个宝成的建县队伍修铁路，山里面那时候根本没有什么路，自己的东西要背着背上，或者是挑着肩上，靠2条腿走出这个大山去。要不有一句蜀道难，难于上青天之说呢。全线贯通了之后，我的父亲分到这个次把车站，从事着养路工作的。当时全国所有能进入四川的交通运输工具，就是我们的火车。秦岭这个地方，它属于南北分界岭，秦岭以南，它的气候就接近于咱们的四川，生产的这种蔬菜呢，比我们秦岭以北的要早。电脑没见过。黄菜籽产量行不行？啊，一般化吧。那好吧，你先帮我点，过2天我帮你摘嘛。好吧。
我今年50了，种地嘛，因为家里有2个老的，经常性的身体不好，所以也没办法，只有冻在屋里，出去不了。这边气候也好，再一个我们这边那个土质也好，不管啥菜它都长的，一年四季都有菜。不挖了，行了，不挖了。我们今年种的花生品种可多了，有那种小红皮的，有那种白皮的小花生珍珠啊，还有那个黑颜色的。现在卖火的，因为没有天气，看起这个一个轮子太多了吧？现在大了，才把地根了，才点了，都有不长。拆回来就是能睡洗净，洗净都放到外面晾，用太阳晒嘛，晒的啊，它里面咬起来这样的响声了。有这个响声，就算干了都可以拿去卖了。上个世纪90年代，那时候没有这个乡村公路啊，公路是修不通的，下雨啊很容易山体滑坡。所有人的出行都是以咱们这个小慢车为主，铁路沿线都是土坯房子，都不通电。山里面的人呢，就把他们的黄豆和玉米背到这个沿线，去换一些他们需要的东西。上车之后呢，背篓啊也没有地方放，那时候车上也是不允许他们出售东西的。我要说我是多大岁数开始卖菜？我那阵才7岁到8岁。跟着我妈2个，那只小能背个50到60斤。要走路的话，我们天天早上在那6点多，我们就开始步行，晚上回来的9点、10点。我到了11来岁，都是我一个人自己在外面跑，跟到门上哦，有些姑娘，我们一块嘛。因为有小慢车，我们都开始跑上头。我们这边到那个火车站有5公里路。在这是啥火路不长？我们这个3省交界的地方啊，甘肃呀、四川呐，两边都可以去。但是拿它价钱好，我们都往那它走。基本上都是干到浏阳了，浏阳回县了嘛。好，看看多好。咋这样嘛？给你起了账。你像北京菜，沿这边我们说比方的话，能卖150块钱，浏阳去卖最起码200多块钱。他把车子提着了。今天准备到哪个市场啊？新兴市场。这老人家又来了哈。好。好。你好。珍珠花生，这个花生有点好吃啊。
便宜了没法卖，我要有法卖我就卖给你吧。直接卖吗？随着村村通公路的建设，很多的旅客就不需要再来倒车了，不需要再坐慢火车了。列车上的客流一下就剧减，在以前的上座率可以说达到80%、90%的情况下，一下就变到目前的上座率只有20%几，就很空。来，老胡来，老乡啊，来，我来。但是沿线的老乡背菜的呀，背这个水果的呀，它一年四季是没有变的。我们这个车呢，从宝鸡开出来之后呢，始终是在秦巴大山里面的穿行。沿线的学校就有19所，到了这个礼拜天呀，沿线都有小孩乘坐我们的火车到大的县镇去上学。小的时候去上学也是坐这趟慢车。6号车厢停靠站台的几率在99%，考虑到乘车娃娃上下车的安全方便，专门把这一节车厢留出来了60个座位，设置了10个大的课板，一些阅读的书籍，专门提供一个辅导孩子的信息员，保证这个小孩乘车的安全。我是2017年调过来跑这个小慢车，那2个车厢连接处那都是铁呀，那么多孩子上车，万一磕一下碰一下，安全没有保障。讲车长跟我说：“老魏，你来试试吧，你先坐那儿，你画你的画，写你的字儿，把学生孩子们能拢到一块儿。”我叫刘思，10岁，5年级。爸爸妈妈外出打工的。我每周在学校住5天，这1周回1次家。平时在家都是姑姑照顾我，给我洗衣服、做饭，送我去上学。从我家到火车站要走下去，需要半个小时。快点！慢点！山上人没有小伙伴。别打脸啊！在哪儿？10块钱，2块，1块5。1块5。对呀。
车上有一个叔叔，经常在那画画，有时候也会教教我，就在那个6号车间。来，慢点，慢点，上车看着。交给你了。交给我了，好了，放心吧。拜拜。好。刘生该熟悉嘛啊，我有好多画都已经送给小朋友了。我喜欢看这个，这个好像是江水库的。画的时候线条要轻轻的，不要太使劲儿。哦。相当于，这就是淡墨，淡墨轻轻的一染就行了。这是秦岭山的整个山，这山比较大，或许青石崖车站在这儿，或许观音山车站在这儿，这有个火车过来，从这边穿过来，就是这一个桥头的。显示正常，绿黄灯，注意行。哎，李老师，今天这个车是正点啊，它是2点40到。你为啥呢？你不想去啊？谢谢叔叔。客气。好了，李老师，交给你了。好。来，排着队啊！大家再见。上课时间快到了，请不在教室准备下课。加油！我们这个列车所经过的这些贫困县呢，还比较多。这些鸡已经都6、7斤了，挺可爱的，还乖着的，听话。今天背消防娘吗？消防娘背了吗？为了他们在运输过程当中减轻一些负重，让他们在第一时间把自己的这个家里面种的菜能够卖出去。整3两时间。我们在这个列车上呢，开办了这个集贸的市场，乘车的旅客呀，都可以在车上进行一个交易。谁需要我们山上养的土鸡，冲水吃的云鳖，好的。咋卖的鸡16。少点嘛。太辛苦了，少了没法卖。好嘛。都没得肉的，少点嘛，好贵哦。去称一下，带几个去看一下，
顺便这个还不知道在车上都卖到。几斤啊？这11.8两。好，拿个袋子我装上。好。起码不吃饲料。哎不吃。不吃。哎，吃苞谷米。是不是喂苞谷米米哟？哎，绝对的，下样去。光儿也是10块钱，他干啥的就是做这个炒菜，对吧？就是炒菜的一种保料。我们这个车呢，给他们提供的是零运费，蔬菜呀、水果不收他们的运费的。山里面的老乡呢，把我们这个小慢车当做他们出行的公交大巴车。2斤3斤都是6块钱一斤，一下车都坐车的城当中去，你找不到我们。在地下，如果有些东西卖不完，乡车长跟我们说的，说可以在火车上卖。这个扶贫车面向山区，对这个农副特产进行互相销售嘛，提来提去卖嘛，一个月也就是2000多块钱。哎，你看我鸡都卖完了，早知道我是多备些子多好啊！他们家里面有一些品种的菜，数量比较大的时候，可以用我们的便签纸写好之后，在列车这个信息栏里边进行一个公示，把他们家的蔬菜的种类、数量，包括的联系方式了，都可以贴上去。你们也算是义务给他们带回来。这一坨菜给了5块钱的辛苦费。等一下，我给你听。快来了！这是我们的哈。是，还给你打电话。我们这个慢火车365天，它始终是在铁路线上，为山里的人呢进出啊，担当着交通运输工具，是从来没有停运过的。在这个下雪、公路封路了之后，公路不通的时候，我们这个火车也就是沿线所有人的唯一的交通工具。这个树上的雪豆腐。买完了吧？完了。哎呀，还不错。白天啊！好。来吧。我做4号就要下去。到哪儿去？我到洛阳。小慢车虽然很慢，但是它陪伴着山里的孩子们成长，载着沿线老乡买卖山货，把日子越过越好。